女神汤唯、好莱坞雷神克里斯联袂主演的好莱坞大片《Cyber》近日转战香港进行拍摄。雷神克里斯、海姆斯沃斯、王力宏及安志杰等三人现身石澳取景，在搭建的货柜厂拍摄与飞虎队相追逐的戏份。当天天气相当闷热，结束一组镜头后，主创们都热至大汗淋漓。比起王力宏的故作淡定，雷神克里斯就敞亮得多，直接将衬衫纽扣解至胸下，更拿出自备的小型风扇灌入衣服，一阵猛吹，为一解暑气也顾不得多少形象了。而一旁穿着黑色特种部队服配上手枪装备的王力宏，则一直保持住帅气酷样，见不少街坊和粉丝围观时才露出微笑，亲民的和众人打招呼，比个剪刀手，咱也来卖卖萌。